鸡甲只只无毛鸡，是要安尼一辈不活，伊要哭得半死。谁要辛苦也唔知诶。我咧想哦，迄、那个细声一定是张家怕，甲你交朋友，佮拍一支红棍互你讲。无论你是毋是骗我，阮受伤伫人事实，以后袂佮再相信。闪啦！拜二到拜五，暗时八点，花市天之骄子。